近日，一股历史性热浪侵袭加拿大西部，带来创纪录的高温。不列颠哥伦比亚省已有130多人突然死亡，这也被称为是前所未有的伤亡情况。28日，该省气温达到47.5摄氏度。华盛顿邮报30日称，这样的高温可能会对加拿大西部造成毁灭性影响，而且并不是所有居民都有空调。是这样的，我的确就住在这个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的达温哥华地区。这次出现加拿大历史极端最高气温的这个地区呢，它离我住的这个地方大概也就100公里左右吧。夏天才刚刚开始，那么就出现了这样的极端高温的话，是非常非常不正常的。而且更要命的呢是，它白天和晚上的气温温差并不是很大，就是晚上也很热，就是即使太阳下山了，你也会觉得非常难受，动一动浑身都出汗。因为呢，就是我们这边的大部分的居民吧，家里面都是没有空调的，所以的话呢，就是这个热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非常难以忍受的。不光是白天不能够正常的活动，晚上也不太容易睡着。你像我就是整宿睡不着觉，因为太热了。也不能干活，就这么熬着。像我的话呢，就是想去买空调，我星期六，就跟我太太我们出去买空调，结果网上明明查了显示说这个店它有空调卖，结果我们去哪没有，去哪没有。然后上网上想去网购的话，结果发现最起码要等到2星期以后才安排送货，还不一定就送货，因为就是说这个全部都售罄了。那么售罄怎么办呢？我就买了一个制冰机，那么就是一天24小时没事干就把那制冰机开着，控制就做些冰块来降温。那么呢，我刚才说了，我还去超市买了整袋的冰，然后放在电风扇底下吹着这么来降温。怎么说呢？可能国内的朋友很难理解，为什么说加拿大是一个老牌工业化国家、老牌发达国家？你像这次，出现高温的地方呢，又是加拿大不太穷的地方，怎么这么多人连空调都没有？那么这个是有个特殊情况的，就是这次出现极端高温的地方呢是，不列颠哥伦比亚省是加拿大唯一就是靠在太平洋的这么一个省，它可以说它是加拿大气候比较好的这么一个地区。加拿大其他地方很冷的，那么夏天呢它也不太热。一般年份的话，一年当中，气温在30度，最高气温在30度以上的天气，有数的2-3天，有时候是1天都没有。这种天气的话，平常的话，确实也没必要去装空调，有个电扇就不错就可以了。这个倒不是说真买不起，是确实也真没这个需求。然后的话呢，就因为没有这个需求呢，所以一般的这种电器商店里，它空调也很少。而且呢，加拿大这边的房子都是木结构的，你像壁挂式的空调啊，也不太适合。那么要想紧急补货的话，紧急买，突然有高温需要买，都是买那种叫做便携式的那种空调，就是可以推着到处走的那种。但是呢，就因为只有这种空调才适合，那么就本来这个地方就空调需求就不大，所以店里备货也不多，一下大家都来抢购，结果就买不着了。因为它不像中国像上海啊，或者像美国迈阿密那样的城市，它平常商店里就有很多空调，因为天天有人买，这边平常也没人买，它所以也就没有什么那么多空调，就我也买不着。那么可能呢，再过段时间它不热了的时候呢，你就是商店里有堆满了这种空调，等它来了，我们又不需要了，所以这个也是没办法的事情。我就说到这里，我是陶短发，我们下一次再见。